飞艇和怎么等等。什么地震了？哎，不是，这个是中共发射卫星。我们刚才你看又来了，还是关掉。我们现在又来了，这个国家发布警报，警报说什么呢？哎，来那个郭胜老师，你读一下给大家听一听。好，这个是在2024年1月9号，这个中华民国国防部发布哈，这个在15点04分啊，台北时间呢，中共呢发射这个卫星越过台湾南部上空，这个就是中共实实在在的武力威胁。因为卫星嘛，其实跟洲际导弹是同样的东西，就真的是无巧不巧吧？我们正在做节目当中呢，就发生的事情。所以刚才讲说中共的军事威胁武动呢，这就是一部分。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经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主持人张国成。那大家都知道啊，中共啊，这个从1949年之后呢，中国进入了海峡两岸分治的状态。那中共呢，对台湾呢打文宣战、心理战，这个已经非常多年了。那这几年来呀，为了对美国的斗争，也为了进一步的渗透台湾，这个对台湾的各种文宣战、心理战呢，它的力度是有加大。再加上呢，现在因为科技的发达，可以用的手段、工具呢也更加的多种多样，特别是增加了一个网际网路，这样子的工具，可以更加方便，更加深入。那这些呢，中共对台湾呢实施的这些做法，现在我们广义的都称为叫做认知作战。那这个认知作战呢，大家虽然都听过，但到底中共是基于什么样的心理，什么样的目的，什么样的规律，在向台湾甚至海外华人社群呢进行这样的认知作战，我想非常的重要。那今天呢，我们特别请到了两岸问题中国问题的权威，也是台湾国际关系的专家国立台湾大学的政治系名誉教授明居正明老师来跟我们解析。老师是不是跟我们观众朋友问个好？好的，主持人郭胜老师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的，那就像我们刚才提到的嘛，这个中共这几年其实对台湾的这些认知战这个喊话的也好，威吓也好，力度呢比过去大了很多。2023年的8月那这个中共呢这个对于这个台湾呢也是越来越加用力。在这个裴洛西美国众院议长访问台湾那个时候甚至还来了军演那这种文宣战有增无减。尤其是最近大家知道台湾就要进行大选了，那这个中共介选，这我们以前讨论过。那它的介选呢，当然它的文宣作为是我无孔不入、铺天盖地几乎打开手机就可以看到，然后有人在跳广场舞，有人在看抖音。那我想请教老师的就是说那像他们的这些动作一定有一个指导原则或者是一个思路。对，那就凭这个从您对这个共产党的非常深入的了解，他的思路、它的规律到底是什么？对，那这个题目其实非常有趣，我们过去当然也多少提过。然后这2天我刚好碰到北美来了一些这个网红大 V， 一位是远见快评的这个唐靖远，一位是维宇看时间的维宇，然后一位是新闻判案惊奇的这个李大宇。我们谈了很多，然后他们给我了很多启发。其实有一点很重要，就是我们都说中共对台湾打认知战，对不对？我们都这样讲。他们说从他们在大陆生活经验，大陆的这个官方或中共呢一直在对中国老百姓在打认知战，是有道理吧？有道理，对不对？有道理。我们过去从来没有这样想过，至少就是晓得他们洗脑文宣，但是没有说想到说去打认知战这件事情。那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他们说很多这些所谓认知战或什么这文宣，其实背后什么是军方的军事手段在指导，是，也就是他整个是在想说作战，然后怎么样打仗，然后怎么样在这个我打仗之前先摧毁你的抵抗的意志或作战的意志等等，那这叫认知战。所以我们以为说是文宣单位在做，他们说不是的，很多时候是军方的单位在背后。那这样子我才真的就又跟过去的那些一些我对中国认知呢又在结合起来。我们对他一直有观察，我也提醒过说我们的这些观众朋友呢，中共跟我们的思路是不一样的，是它不是只是另外一个这个政权或另外一个国家，或者仅仅是有点敌意的国家，不只是这样，这些当然都对，但是还不够深入。
不够深入在哪里呢？因为他们的世界观是不一样的，他们的世界观呢、宇宙观跟这个社会发展观呢，乃至道德观呢，都很不一样。所以他们的思维跟他们的角度呢，也跟我们完全不同。就像你刚刚讲的，所以用我们的话来讲，就是他对他们的道德标准呢，坦白讲，标准非常非常低，底线非常非常低。然后对权力有一种病态式的执着，他为了得到或者扩大或者攫取政治权力呢，他可以放弃很多东西或牺牲很多东西。然后他们常常讲说，我们要算政治账，也就是只要政治账算得过来，到最后政治上他占便宜的话，那这事情他都愿意做。毛泽东过去我们不是讲他说，哎，我夺取了3大法宝嘛，建党、统战、武斗。建党就建立一个强有力的政党，统战就是去分化敌人、瓦解敌人的意志等等，然后最后呢再用武斗。所以建党、统战、武斗，他经常吹嘘这样东西。我们说他太客气了，而且还有另外2样法宝。另外一个呢叫做文宣，就文化宣传去洗脑；再一个呢实用间谍。所以建党、统战、武斗、文宣跟间谍呢，坦白说是中共的5大法宝。过去在大陆上呢，打败国民党呢，他用的就是5大法宝，虽然他客气说只用3样，其实呢5样全用了。然后他的目的呢，当然大家最后看见就是军事上我们3大战役打败了，然后最后就退到台湾来，那是最后的结果。其实呢，在战争没开打以前呢，他们胜面已经比较大了，是他们的赢面已经比较大。那我们呢，坦白说已经落于下风，但是我们自己不自知。他这5大法宝呢，他说哎3大法宝5大法宝，当然他说我算政治账，其实他的目的呢是政治，我要攫取这个，我有攫取政治权利，我要攫取经济利益，然后我要攫取科技的这个优点或科技好处。那对一些个人来说，他攫取金钱。所以在这几个目的当中呢，其实你帮他算来算去呢，他自己讲那句话最有道理。他算政治账，政治账压倒一切。这话什么意思呢？就是政治权力最重要。为什么政治权力最重要呢？因为他们认为，只要我掌握了政治权力，我有了绝对主导权，这别的东西我一样可以拿过来。好了，那大家说那不见得啊，那现在不是工商社会吗？我大概几年前就跟一个那个科技界朋友就聊天谈这事情，他当然也很成功，然后也这个富可敌国。他讲说，哎呀，政治力量根本不是什么了，在我们科技面前，在什么？我说那不见得啊。如果说真的这样的话，那你看那这些科技人最后下场会怎么样？他当时还不太服气，就跟我们讲了半天。那现在我们回头想想看，前几年中国大陆一个很有钱人叫马云吧？马云是啊，对不对？好，那马云现在跑哪去了？跑哪去了？是、对不对？蚂蚁金服很快慢慢就要被收拾掉了。马云一个富可敌国的人。因为跟政治去这个角力，最后呢被政治力量摧毁到现在人呢，他勉强能活下来。所以你说对中共来说，是不是政治权力最重要？对，所以这话实在是有道理的。那也难怪呢，他们对这政治呢有这种病态式执着。所以现在你说对台湾，我觉得这5大法宝，当然他即便也在用，但是呢，大概最直接的哈，大概就建党没有用吧哈。其他4样都有用，那比如说武斗还有在用，然后统战不用讲了，文宣在用，然后实用间谍也不用说了，所以大概就是我们现在要特别关注，就是他们对台湾呢，大概怎么用这几样法宝，这大概是我们现在观察。我想呢，刚才老师的解析啊，非常的深刻，尤其是讲到这个中共啊，对这个权力有一种病态的执着。那是，我想这恐怕是因为啊，共产党啊以权谋私，你有权，你什么就有。这个跟民主国家是不一样的。民主国家你干到了总统，干到了首相，你家也不会发大财。但另外一方面呢，以权保命啊，这个失去权力的政治斗争中的失败者恐怕命运是非常悲惨的。所以这个权力啊，不只是谋私，也是为了保命所以这当然对政治权力有一种病态的执着。我想这个是可以理解的。那像呢，这个老师刚才也提到了，你说马云老实讲。在共产党体制之下，你不管再有钱呢，还是得屈服于无产阶级专政的铁拳之下。你这个不符合党的政策，立刻就让你趴下去夹着尾巴做人。这点我觉得这个都是共产党，不管你现在看到它 GDP 世界第2啦什么，
它的这个本质啊，我相信是不会改变的。那当然，老师提到说这个武斗了哈，其实他长期强调要统一台湾啊，不放弃武力解决台湾问题。那虽然现在还没有真的发动军事的进攻，但是呢，他怎么样的用这个武力包装啊，或者是这个威胁啊，对台湾来进行统战，是不是也请老师给我们讲一下？对，因为这个他们也晓得说，这个要打台湾呢有一定的难度了哈，就不要就算美国跟日本不进来干涉啊，直接打台湾呢，台湾有相当强的反抗力量，几十年来都是如此。那当然现在差距稍拉大一点点，但他晓得你单凭武力是不容易的。中共打仗有一个习惯，就是我最好先在心理上摧毁你，然后在心理上削弱你之后，我再打起来就比较容易。那个时候，从战争角度来说是完全正确的。所以我在跟朋友谈了说，中国对台湾也使用武斗手段的时候，他们说不能理解，就像你刚刚说那句话。那他现在没有真的打呀，他过去几次你说演习，也就是几次台海危机嘛，他没有真打嘛。那所以这武斗呢，坦白说算不上。我说不完全是哦。我说譬如说，如果他几次的这个对台湾的这个用武力威吓形成的台海危机。你说这个第一次台海危机，第二次台海危机，然后这95、96的第3次，然后到2022年的第4次等等，我说啊都没有爆发最后战争，应该这样说，如果最后国际没有干预的话，它会不会变成最后战争？会吧，会，对不对？啊，这是第一个。第二就是大家说啊，他们只是吓人，不是的哦。2022年裴洛西来台湾那次，他看到他的军演的规模。虽然当时台湾相对镇定，那是因为台湾镇定哦。如果台湾不镇定，像95、96那样的话，那民心慌乱，很多人要争枪出逃，然后卖股票的卖股票，然后这个卖房子的卖房子。你觉得台湾社会不会觉得说第4次台海危机它不输第3次吗？这第二点。第三点就是第3、第4次，其实1、2、3次都这样。那美国都介入了，那我们就不要讲以前的。95、96那一次，如果美国不介入，你觉得中共最后会怎么样？这个很危险的。2022年那次裴洛西来台湾访问，如果裴洛西走掉了，然后美国不介入，你觉得中共会不会化演习为进攻？是不是这样？是。所以武斗呢是一个，应该这样说，它是一个背景的因素，它现在没有真正完全亮出来，它没有把它獠牙跟那爪牙完全亮出来，但是呢，它没有亮出来，但是呢。他的东西是在那里的，这我们必须看见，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部分，你说他这个其实还很轻啊，不是的，他几乎天天飞机飞过来，是天天军舰开过来，要么就逼近，要么就郭仲线，要么就甚至就环绕台湾呢走一圈等等，或探测水温等等。这个从我们这个国际关系学的这个角度来看，它也是武力的运用，它也是武斗的一部分。武斗不是说一定要打到你了，然后要逼你这个战争的投降才叫武斗，使用军力的本身就是武斗。好，那这第一点。第二点，这几天大家看到这个我们国防部发布消息，说中共的高空气球啦、探测气球啦、飞艇和什么等等。什么？地震了？不是，这个是中共发射卫星。在3点4分的时候，飞越台湾南部上空，所以国家警报。太好了，这个是非常现实的。发射卫星是吧？发射卫星，好，非常巧的，各位观众可能在简介上不一定看得到，但是我在讲话讲到一半，我要讲什么呢？中共最近发射高空气球、飞艇飞过台湾，就在我讲这段的时候，我们刚才。你看又来了，还是关掉。我们现在又来了，这个国家发布警报，警报说什么呢？来那个郭胜老师你读一下，给大家听一听。好，这个是在2024年1月9号，这个中华民国国防部发布这个在15点04分台北时间中共呢发射这个卫星越过台湾南部上空，那请民众注意安全这个是台湾每一个人拿着台湾门号的手机。都会立刻接收到，这个就是中共实实在在的武力威胁。因为卫星嘛，其实跟洲际导弹是同样的东西只是一个进太空，一个回地面这样子的状况而已。对，那现在就真的是无巧不巧吧？
我们正在做节目当中呢，就发生这事情。所以刚才讲说中共的军事威胁武斗呢，这就是一部分。你说发射卫星没有什么威胁，卫星本身呢，那气象卫星当然就算了。如果是军事用途卫星嘛，它或者可以监控，甚至将来呢可能可以投弹、可以攻击的。那刚才郭胜老师说那段呢，其实非常非常准确。发射卫星跟发射飞弹是同样的原理，是同样的东西。飞出去绕着地球转叫做卫星，然后掉下来打到人家呢叫做飞弹。所以这是刚讲到第2点。第3点就是刚才提到了，2022年8月份裴洛西访问台湾，裴洛西前脚刚走，然后这中共呢后脚呢就发动第4次台海危机，对台湾进行着包围式的这个飞弹试射，然后这个军机逼近，然后说什么船舰都出来演习什么等等，这个难道不是武斗吗？中共自己讲得很清楚啊，我就是要用武力恐吓台湾啊，就武力干什么？所以这都是武力啊。那最轻的武力使用是什么呢？言语恐吓。什么叫言语恐吓呢？你不乖我就要打你，这就叫做使用军事手段。不要以为说讲话不算使用军事手段，讲话本身构成了武力威胁的一部分。所以刚刚讲说武斗大家不要以为说今天没被打就没有武斗，是没被打，只是他还没有直接打到你身上而已。但武斗的手段是正在使用当中所以这第一部分。你刚刚提到说武斗的部分。第2，统战现在各位应该听得蛮多，也看得蛮多了，尤其是最近选举时间。那不管这件事情如何不管它的这个真的后来结果如何，但是中共大量的邀请台湾的什么邻里长到大陆去进行廉价旅游，这个算不算是这个介选？大家可以仔细想一想。然后这个空军中校这就传出消息说要驾驶什么新型的台湾的直升机呢，要叛逃到海峡中线，然后他们的航空母舰来接应。那么这个就是统战。再来就最近抓了几次的军中的这个共谍，中共不断在渗透我们的军队，然后在挖墙脚什么等等，这算不算统战？那你说那这些就算军人这2个都算好了，那里长那不算。大家不要忘记里长他是可以盯那个投开票箱的嘛，对，就是那个投票箱的。我们过去台湾的选举，大家讲说抓贿选或盯贿选或防止作票，就是什么盯票柜嘛，是对不对？盯票柜嘛。那你觉得中共将来在邀请里长去，在几年之后，他会不会要求里长盯票柜？你觉得会不会这样做？会不会走到这一步？绝对走到这一步。因为一定会有台湾人教他，也一定会他们也就研究出来说，原来可以盯票柜。那现在我把这里长请来，然后跟你讲说，那我在江西批一块地给你，价值1亿，价值不要说的1亿太多了，那价值500万台币。那你那票柜呢，本来应该是300票，那你给我保证200票开出某一号的候选人，是少了多少票？那我唯你是问，不但这个不给你，那我还另外把什么东西丢出来，我害得你这个身败名裂，在台湾你去害你坐牢，你说做不做到？绝对做得到。那这个就是统战，这是介选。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中共对台湾的不要说介选了，就平常认知战的手段呢，已经非常厉害了。但是我觉得呢，比起大概前面这几个来说呢，我觉得文宣手段可能用是最多的。好，这个我想刚才老师提到的实在是非常的可怕这个当然了，在我们在录影的过程当中呢，这个直接呢就意识到了这个武力威胁是真的是非常的接近。帮我们节目作证。是这个非常清楚，绝对不是说呢在那里危言耸听而还是这个故意呢这个抹黑中共，而是这是现实问题嘛。那而且呢，刚才老师也提到这个介选其实不只是影响这个村里长。而且呢，这个文宣的手段也是非常的厉害。那这个文宣呢，就我个人以前在这个大学念研究所的时候他已经针对台湾的这个学生这个就已经开始这个做工作了而且呢，对于不同的政治立场，他会想办法找到跟你共同的语言比如说呢你虽然这个台湾几乎没有人愿意接受共产党的统治，可是呢，他就讲一些别的。什么国共当年也是合作的啦，共同抗日啦，这些这个大家一起为这个祖国统一大业而奋斗啦，如果这些政治立场没这么明确、没这么敏感的人，就说大陆很进步啦，也欢迎你来这走走看看啦这些的
那我想啊，这些东西呢，透过现在啊这个科技手段越来越进步，方法越来越多样啊，但是呢，我相信这个主旋律应该还是不变的。这也是这个毛泽东常讲的这个目标一致手段可以灵活那所以我在想请教老师，就是说呢，目前来讲，中共这么多的介选，这么多的威吓，还是应该有个主旋律。那它的主旋律到底是什么？对这个问题，我觉得问得很好哈。那这么多年来，我观察中共对这个，不管是过去对国民党的文宣也好，或者说对这个台湾的文宣也好，大概主旋律有一个是一直不变的。是，那这个一直不变的就是虚假的民族主义。是，那所谓虚假民族主义，就是它看起来像是民族主义的号召，是民族主义的语言，但它并不是真的。为什么不是真的呢？因为中共自己并不相信，而中共自己经常背离，但是他晓得你喜欢听，所以我讲这话呢，让你觉得他跟你或你跟他是一样的，这叫虚假的民族主义。这第一块。第二块，如果说比这层次略低一点点呢，大概叫什么呢？叫分化台湾内部。是。我们等一下再细讲哈。第三块就是在国际上呢孤立台湾，所以大体上是3个主旋律。我再说一遍，第一是虚假的民族主义，是；第二是分化台湾内部；第三呢在国际上孤立台湾。我分别说一下。虚假的民族主义就是我刚刚讲了，他其实自己并不相信，但是呢，因为你喜欢听，所以他这样讲，而且这样讲了之后呢，也可以让全国国民或者他的那个受到这个接收到他那个讯息的文宣讯息的人呢，他会受到影响。那譬如说我刚刚讲的对国民党，在北伐以前呢，他们共建黄埔军校嘛，或者说建立黄埔军校之后呢，共产党以个人身份参加了，在那个时候呢，他怎么用民族主义去统战国民党呢？反对帝国主义，反对帝国主义，对，反帝，因为帝国主义侵略我们，所以现在我们三座大山要3座大山之一，我们要把它这个推翻。但是呢，这解决以前呢，我们必须要先解决军阀。军阀的背后是各种各样的帝国主义什么英国在谁的背后，然后的美国在谁的背后，法国在谁的背后，然后这个谁的背后是日本什么等等。所以，那我们为了把这些帝国主义在中国的代理人都消灭呢，我们必须消灭军阀，必须北伐。所以，那国民党里面很多人就接受了，就像你刚刚说的，这国家强大什么的，那现在我们去北伐，消灭这帝国主义的中国的这代理人呢，理所当然，好，他觉得很好。可你有没有想到，当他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在黄埔军校里面，然后在这个国民党里面呢，他就大肆夺权呢？在国民党里面，组织部被他拿走，然后这个工人部被他拿走，文宣部被拿走，所有关键部门都被他拿走了。军队里面，总教官恽代英共产党人，总政治部主任周恩来正是共产党人，也是关键部门被拿走了。而国民党呢，浑然不觉，这不是很奇怪的事情吗？所以你说是不是虚假民族主义？这第一个。好了，那北伐完了，日本侵华了，那有更好的民族主义的口号出来了，我们来抗日，我们来反日，然后最后第二次国共合作了。第二次国共合作完了之后，共产党呢建了19个边区政府，统治了将近的1亿老百姓，给征兵征粮纳税等等。然后呢，我把我的正规军呢扩充到将近100万上下，然后加上民兵，这样整个加起来呢，跟国民党的这个中央军跟地方军加起来差不多，几乎是1比1。所以你说是不是虚假民族主义？那你说现在没什么好讲了，现在更有的好讲的了。目前大家听到虚假民族主义就是中国要崛起啊，民族要复兴啊，所以中国要统一啊，所以呢，那台湾就不能跟着别人跑啊。所以这一块你觉得不是虚假民族主义吗？你说不是，你回去看你手机上那些社群的那些传的那些网站讯息里面，有多少不是符合我讲的刚刚这个虚假民族主义的？中国崛起、民族复兴、中国统一，是不是讲这些东西？我不是说民族不要复兴，我不是说中国不要崛起，我只说中共讲这些话是骗人的。我只讲这件事情。好，这第一块虚假民族主义。第二块讲了分化台湾内部，中共自己常常讲了，其实列宁就这样讲过，堡垒是从内部攻破是最容易的。所以如果这样做的话呢，挑动蓝绿对抗。是，你说蓝绿本来就对抗了，不是啊，他见缝插针啊。蓝绿对抗呢是宪政内的对手。但是呢，他要强化你的对抗，怎么强化呢？要保证蓝绿呢一直对打，要越打越凶。怎么越打越凶呢？他派人渗透进来，他明明是深红，他渗透进蓝的里面来，
他以深蓝的面目出现，拼命去攻击绿，然后他用深红人渗透绿，以深绿的面目出现，拼命去攻击蓝。是，而你说那只是玩蓝绿，不是？这样保证蓝绿不能团结，这第一个。当蓝绿不能团结的时候呢，蓝绿就忘记最大的敌人，蓝就忘记最大敌人不是绿，其实是红。绿也忘记最大敌人不是蓝，其实是红。大家都把蓝绿彼此看作最大的对手，忘记了红。这第二点是。第三点，当蓝绿对抗打到不行的时候，有一边打到大概觉得快输的时候，他有可能会去求红的来帮忙。当这一时刻线上出现的时候，红就有力量去分化这两边，然后操控这两边。你说这个不厉害吗？这非常厉害，对不对？好，当初他对国民党就这样玩的嘛。所以这样子玩之后呢，最大的好处就是他把模糊焦点了，他把话题跟视线转移了，大家完全忘记了整个局势里面最坏的家伙是红营，然后他才是操控者，然后他才是最后得利者，而他才是真正破坏体制的最大的敌人。但蓝绿都忘记了。大家说啊，蓝营说啊，那就是因为民进党搞台独了，那民进党就说因为这个国民党要投共了等等，其实都不是。将来如果说国民党选赢了，他就要挑动绿的去斗国民党，就是这个样子。所以简单说就是中共要让内部绝对不能团结起来对付他，然后忘记他才是真的敌人。这就我常讲的兵法上的分割敌人或分化台湾、破坏团结的这个做法。所以我们刚刚讲说文宣手段当中，中国不是有人家主旋律吗？而第一个主旋律呢，就是虚假的民族主义；第二个呢，就是分化台湾内部。那我们现在呢，对于分化台湾内部呢，我们就感受是最强烈的。我想老师呢，这个对中共的党史非常的清楚。他讲这个反对帝国主义，其实呢，他跟这个苏联密切合作，以前还讲过一面倒。那苏联不是更大的帝国主义吗？他拿走这个中国多少领土啊？现在很多还没有账可以算的。那日本至少已经打了败仗了，这个合约也签了。可是俄罗斯的到底拿走了中国多少领土？我看这个账啊，恐怕也只能等到中国民主化之后才能算了。对，那这一点呢，我想啊，这个中共常常说一套做一套这个大家都很清楚的。那么他现在呢，这个在国际上啊，孤立台湾。从1949年之后呢，他就希望呢能够抹去呢这个中华民国呢在这个国际上的这个正当性那这一点来讲呢，其实对台湾的这种国际的封堵啦，这种破坏啦我想大家都看得很清楚的。那是不是也请老师给我们说说？我觉得大概长年以来，他们宣传在这个题目上主轴是这样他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然后这只是中国内政问题，所以大家不要干涉，这是对国际上讲的。但是我觉得在国际上孤立台湾，它很重要的一部分呢是在台湾内部要发酵，大家很难想象怎么在台湾内部去孤立台湾的国际上地位呢？比如说各位手上都看到了，美国人最坏，美国人呢看不得中国好，看不得中国崛起。所以只要中国崛起了，中国有个样子，他就来打压，是不是这样讲？是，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件，美国人最坏，美国人呢就想把台湾推上战场，怎么推上战场呢？美国人卖武器给台湾，然后就有人讲了美国人卖给台湾武器呢，第一武器比较烂，第二价钱比较高，所以台湾当了冤大头。再来就是让台湾有了武器之后呢，中国就要打台湾，让中国人自相残杀，那让美国人呢得遂所愿。更糟糕就是，你看美国人现在军火商来了，来台湾要设军火库，引爆战争，那这难道不危险吗？所以我们不要军火库，我们不要美国武器，我们不要美国什么东西？有这种逻辑吗？那请问各位，如果中共不主动打台湾的话，台湾就算有军火库，我们会主动发动战争吗？当然是不会嘛，大家想想就知道了嘛。可是就有这么多人在这边讲，然后每天晚上很多台的这些人还在讲。那我再说一次，美国把军火库，就算美国把军火库摆在台湾，台湾有了军火库之后，两岸就打仗了吗？好，就算打仗的话，是我们去打中共呢，中共打我们。那如果是中共打我们的话，我们是要怪美国把武器摆在这边让中共来打我们呢，还是我们要怪中共打我们呢？这不是冤有头债有主吗？所以中共打台湾才是最大的问题，而不是把美国把武器摆在台湾嘛。这么简单逻辑，居然就有人在那边传得很高兴。好，我们再往下推一步，如果台湾完全没有军备，
中共是更加爱惜台湾呢，还是中共更容易打台湾？这也是很简单的问题，也不需要再往下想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些事情都是很简单的道理，但偏偏就有很多我们这蓝营的老朋友们，一天在那边传，甚至在电视上面这要讲到口沫四溅，讲说啊美国人最坏啊，所以这就说的以美论跟仇美论。那有人说我们怎么不可以欢迎美国？我们当然欢迎美国，当然可以。站在中华民国国家利益上国家利益的角度上，我们要怀疑任何一个国家，一点都不错的，对。但是你用这么严格的标准去怀疑美国的时候，你为什么不用同样严格的标准去怀疑中共？这才是我要问的问题。那大家说，不能这么说，那为什么不能这么说呢？请问各位，现在是中共天天开飞机、开军舰来恐吓我们呢，还是美国天天开飞机、开军舰来恐吓我们？中共开飞机、开军舰过来，你会害怕呢，还是美国开飞机、开军舰过来，你会害怕？这很简单的道理嘛，对不对？你不管问蓝绿白，答案都是一样的嘛。那为什么这么简单逻辑，居然有人在这个电视上就大言不惭这边乱说呢？那就是说美国人坏呢。所以现在就是这就刚刚讲的，被人洗脑了，被中共洗脑之后，自己还不感觉到，还没有感觉到。我们再往下推一步，我过去也讲过，如果中共军机军舰天天来恐吓台湾，然后美国最后真的放手不管了，从来不管了，你觉得中共就会给台湾版的一国两制，让台湾快快乐乐的活到150岁，然后从来不碰台湾吗？还是说，当美国撒手不管的时候，中共第二天就来打台湾了呢？这不是很简单的逻辑、很简单的道理吗？那我们这些朋友们为什么会如获至宝这边传，被洗脑到还不感觉到呢？这不是荒天下之大稽吗？所以我常讲，我说我的感触非常深，就是这些是中共用了100多年的老招数，只不过是今天前天讲这个反帝，昨天讲抗日，今天讲抗美，而我们的老朋友们居然就是如获至宝在那传，中共是要死了。我用同样的这个谎话骗了你102年，你居然还被骗，你也真是够笨的可以了。是啊，我想老师说的很彻底嘛。这个当年中共呢，他透过各式各样的方法，就把中华民国国民党赶到台湾来了嘛。如果没有台湾的话呢，可能真的是没有地方可去了嘛。是，那这样子的话呢，我看现在这些话术也还是在继续重演的。像譬如说老师刚刚讲那个反美论，这个美国呢，当然它在国际上呢，它有它傲慢的地方，它有它政策失误的地方。是，个别的美国政治人物也的确有头脑不清还是这个做出让这个他的盟邦呢感到这个利益受到损害的事情。我想这个都是对，这个都是很正常的。但是我认为台湾跟美国有同样的这个民主社会这个自由开放，这是人民内部矛盾。还一点就是我们有平行的战略利益，是有平行的战略利益。可是呢，这很多人就觉得说，好像呢这个美国呢挑起两岸斗争，就好像金门炮战的时候，这个中共呢还发了一个什么叫告台湾同胞书啊？对，说你现在呢如果这个不让美国人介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让你们好好的补给金门这个不打你们。如果呢美国人介入的话呢，那就不在此限。问题是美国人为什么一开始要介入啊？还不是因为你们先开炮了吗？你们如果不开炮，对不对？谁需要美国人呢？对不对？所以这个完全是不只是做贼喊捉贼啊，完全是黑白颠倒的事情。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但是台湾还是很多人呢受到了影响这个也不止选举的时候，选举之前之后这些影响还是不断的在这个进行嘛。我想呢，这个老师呢对这个中共的对台的这些手法啦过去用的这些伎俩其实解析的非常详尽了。的确这个他利用的这个都是中国人的这个同文同种、语言相同的各种优势不管是在海外华人也好台湾的这些人也好这种各式各样似是而非的说法其实是非常的多。特别是现在对于这个美国这个甚至鼓动了海外的华人质疑美国的民主。对这点也是非常这个近年来非常厉害的一招你不只是质疑台湾的民主，还在质疑美国的民主这个好像呢中共这种一党专政这个政治上毫无选择变成了一种国家富强的法宝我认为这些都是我们非常值得去注意的面向。而且这些作为可以说是方兴未艾这个说法不同但是原则一样的。
那么今天呢，非常谢谢这个明老师呢，在这个台湾大选的前夕而2024嘛，美国也要进行大选了这个给我们解析这个中共的用的各种方法，我们谢谢明老师。谢谢主持人，也谢谢各位观众。好，我想呢，之后呢，我们还会更进一步的呢，来从这个各个方面呢，来探讨中共的这些认知战文宣对我们现实社会的形成的影响。那谢谢各位朋友今天的收看，也希望各位朋友呢持续支持我们节目，按赞、分享、订阅，按下小铃铛。好，谢谢各位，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老师讲的真的是太赞了，真的是太赞，那些人会讲的，几乎每个都是我老朋友。是啊。这个像其实老师刚才提的嘛，你说批评民进党，我觉得无所谓反正大家政治立场不一样嘛。但是这个批评美国或者什么，那个美国当然有很多问题，可是什么挑起两岸斗争这样很多还是退将，是不能点名了也是。没关系，不需要点，反正谁都。